尹医生，您看您说到了睡眠哈，这也是咱们现代人，尤其是年轻人，最容易忽视，也是最容易出问题的一环。我们经常听说熬夜伤肝，但是为什么偏偏是凌晨1点到3点这么关键呢？错过了会怎么样？能不能给我们大家讲一讲，来科普一下这方面的知识 ？OK， 这不是中医的一个玄学，而是基于人体气血运行的一个规律的生物钟科学。我们把一天呢24小时分为12个时辰，每个时辰呢都有一条经络进行一个当令。比如说气血最旺，子时也就是晚上11点到凌晨的1点是胆经当令，胆者中正之官，决断出焉。此时呢是阳气开始生发，但是呢还是非常微弱，需要深度的睡眠来守护这个点，我们称之为是生机之点也称之为生机之火，为明天的一个活动储备好一个能量睡好子时是养生发之机，而丑时呢是凌晨的1点到3点。你看这时候呢刚好是肝经当令这是养肝最核心的一个黄金修复期也是修复的一个窗口。此时人体进入一天中最深刻的一个睡眠阶段，全身是血液都会回流到我们的肝脏，肝脏呢在得到充足的血液供给之后的情况下，会进行它最高效的自我修复比如说我们白天受损的一个肝细胞新陈代谢合成人体所需要的重要物质，以及排毒和解毒处理全天积累的代谢废物和毒素这样一个工作你可以想一想，如果在这个时候我们观众朋友们还醒着呢，无论是工作还是刷手机还是娱乐，这就意味着您的身体呢还处在于一个耗能的状态，血液是无法有效的回肝这就好比肝脏这个化工厂需要在夜间全功率的进行一个工作甚至呢是处理和检修，你却呢给它断了电，不让它进行一个工作，长此以往，工厂的设备必然是加快了老化和锈蚀垃圾堆积如山，反映在身体上就是肝功能出现了一个下降，毒素出现了积累，肝血呢也出现了耗伤，反映在脸上就是我们所有之前所讲的暗沉色斑、干燥等问题都会进行一个加剧。尹医生，您刚才跟我们分享的非常的精细哈，我给大家来翻译一下刚才医生说的话哈。晚上11点到凌晨3点这4个小时是身体给咱们的肝脏安排的强制保养的工时，如果您不睡觉的话，就相当于强行把一个正在4S 店做保养的汽车开上了高速公路，不仅呢不让它保养，还让它继续飙车，这样呢对待您身体里最宝贵的发动机，也就是咱们的肝脏，它能不提前报废吗？那您的这个车漆，也就是咱们的脸色，能不光泽全无吗？所以美容觉不是说咱睡够8小时就行，不是说睡够这个时长就行，关键是得睡对那4个小时。是这样。也就是说咱每天晚上的时候11点之前就得躺下了，这个是对咱们肝脏最起码的尊重和爱护。您说对吧，尹医生？是这样子的。好。我们接下来呢，就给大家说一说我们第3根顶梁柱，也就是动阳启动疏肝的活力，打开开关。那我想问你您刚提到说动养，我从字面意思理解的就是我们先动起来，然后再去养护，对吧？那在运动方面，是不是说我大汗淋漓的剧烈运动就好了呢？不是这一点呢是恰恰相反。我们对于养肝来说呢，过犹则不及肝主经络喜调达而勿抑郁。最适合的养肝运动呢，不是让你精疲力竭，而是让你舒展筋骨气血自然流通，心情也会愉悦。我们首选的运动呢是散步太极拳、八段锦以及瑜伽以及呢温和的这些拉伸。这些简单的运动呢，有个共同的特点是缓慢、柔和、有节奏，注重呼吸的配合。
它们能够很好的拉伸身体的两侧啊，中医认为肝经循行的区域，向温热的暖流进行一个疏通河道，让我们的肝气得以舒展。这是一个被严重低估的黄金动作就是伸懒腰。这个不是什么儿戏当我们充分伸懒腰时呢，我们的胸腔会打开两胁呢也会进行一个伸展配合一个深深的哈欠或者是呼吸这时候呢就能够瞬间刺激我们的肝经和胆经促进胸腔气体的交换，让抑郁的肝气为之一畅。我们建议久坐的观众朋友们每隔1个小时呢可以站起来活动活动，缓慢的伸个懒腰，效果呢会更佳当然我们也有运动的禁忌我们避免在极度的疲劳心情暴露或者饭后呢立刻进行剧烈运动这些活动呢不仅不养肝，反而会耗伤肝血加重我们肝气的一个逆乱。运动之后微微的出汗其实是最好的状态，我们的全身也会出现轻松心情变好之后呢就是最佳的状态这时候我们就灵动自然。如果感觉疲惫烦躁，就是运动过量或方式不对了来，那我们观众朋友们现在咱就可以离开椅子站直，我们来实践一下刚才尹医生说的这个黄金的动作。我们双手先缓缓的向上举过头顶，尽可能的向上向远处伸展，我们的脚后跟呢可以微微的提起，同时深深的慢慢的吸一口气，这样保持3秒钟，然后随着我们的呼气慢慢的放松，双手自然下垂。有没有感觉到咱们胸口的那口闷气好像呼出去了不少呢？而且我们这个肩膀和咱们的两肋也轻松了一些。这个呀就是最简单的及时疏肝法，对吧？是这样子的。